换一个发色，换一个心情。今年最流行的是这种挂耳染，超级有个性，又不会太高调。所谓的挂耳染，你可以参考一下古天乐的杨过扮相，头发仅仅只是挑染耳后这一缕，长发披肩的时候不会太抢眼，扎上马尾便超级有个性。这款染发的独特之处就在于位置是非常特别的，藏在披肩发里，悄咪咪的精致大胆，所以找对染发的位置是非常关键的，注意从耳后选取一缕就行了，高度不要超过耳朵。就像 Jenny 这款黑白发色，染发的位置一般人就驾驭不住，如果没有环境场合的顾忌，你可以大胆的选用自己喜欢的发色，但是要注意一种就够了，鲜亮发色独立存在的时候，它会是发型的亮点所在，格外出挑。在冷色系的发色中，蓝色算是比较显白的一种存在，虽然挂耳染对于肤色没什么影响，但是藏在头发里个性又高级，还是非常推荐的哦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